你为什么好了？你砸我车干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回我？谁要回你了？不是，咱有话好好说。说什么说？都是你，还有你的破车。你说你早不撞晚不撞，偏偏是那个时间那个地点。 你故意的吧？你跟你无冤无仇的，我怎么可能是故意的呢？不这样，你要觉得委屈，你说多少钱我赔你钱还行不行？你拿什么赔？你赔得起吗？5年了，我5年的青春就这么没了。有事儿咱想开点啊，想开点。 是那王八蛋派你来的吧？啊！是他派你守在门口等着撞我，还有在酒店的时候，我说他怎么知道的呢？原来都是你呀！他给你多少钱？为了这点钱，你什么都敢干？你不怕天打雷劈呀你？我怎么就雷劈了我又？ 你们合起伙来欺负我，张辉觉得我治不了他是吧？行，那我就先治你，我要告你去坐牢。别！你毁了我，你也甭想好过，滚开！哎，哎。 不让我走，我也没办法呀，对不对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不生气不生气了啊！这样，明天呢，我请你吃饭，看电影，一团糊涂，想干嘛干嘛，好吧？哎，好嘞好嘞好嘞，不说了，哎，乖，拜拜。哎呀，妖姐回来挺早啊，啊？哎呦，不是，你脚怎么了？ 哎呦呦呦！行了行了行了，别拖了别拖了。怎么了，姐？谁惹你了？哎呀，告诉弟弟，弟弟帮你出气去啊。 你就别贴我了，哥。你看看大姐都给你打19个电话了，没准真有重要的事儿呢。哪能有什么事儿？不就李玉凤吗？最重要的是我这事儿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什么道理啊？还不是因为你让破嘴呢，咧咧咧咧咧。就别觊觎我了呗。哎，哥，来来来，哎，这过去的事儿，你就得学着放下。 放什么下呀！现在那女的都快把我给下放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我要下放了，你没好果子吃，你吃西北风去吧你。那我跟你说几句话，你别不爱听。说。
不带急眼的啊！有话快说，有屁快放。你呀，就是太老实，除了干装修的时候脑袋反应快，平时反应都慢，反应不过来，反应不过来，所以你才着急。那你反应过来了？我太反应过来了，在你这啪啪啪贴我之前，我就给你想好了，这个事儿啊，归根结底，那就是一个巨大的圈套。 圈套，根据我严肃、认真、缜密、彻底的分析，这个案子基本上跟你没什么关系。你看啊，第一，你没撞人逃逸；第二，你没酒后驾驶；第三，你没趁机劫财劫色。哥，你没解释。你说呢？没有。所以啊，他告你什么呀？他凭什么告你啊？退一万步讲。 就算他告你，你能判刑吗？不能。他告你有什么好处吗？没有啊。那他为什么告我呀？所以，他根本就不是为了告你，他真正图的就是钱。你那拼错了，猫呢呀？行行行，接着说，就是钱。拉倒吧，他要真图钱的话啊，他早就跟我要了，干嘛还等到现在啊？我问你。 你之前提过赔偿吗？提过，多少钱？你不写了吗？误工费、医疗费、伙食费，哎，1000块钱吧。1000都我也不干，好歹说出去是你撞的他吧？就算是医生说的，哎呀，他身体太疲劳，那他也是倒在你车前头，他才住的院吗？现在1000多就把他打了，你让他出去怎么混呢？老板怎么看？啊，同事怎么看？不是。 那林玉凤说了，说给他2万块钱了结这事儿，他也没同意啊。要我也不干呢，之前1000多，现在直接变成2万了，你还没出现，这说明什么呀？啊，说明你根本不差钱，接着吓唬你，还得加价。我有点晕，这个。赶紧给我倒杯水去。啊？啊？什么呀？白分析呀？那照你这么说，他是想讹我？那肯定是被讹上了。 我就跟你说过，你们城里人这花花肠子太多，时刻提防着点。你不信呢？现在怎么样了？我早还跟你说过啊，这人要是一开始什么都不给你提，那肯定是最后讹你个大的。你也不信，最后怎么着？我还跟你说。孩子啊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你没看他今天下午这进门之前好好的，窈窕淑女，知书达理。这半个小时以后一出来，跟疯了一样。要不是我在车上，他把我车都给我砸了，那人家是生气了。 因为你太不上道了，为什么呀？没达到人家预期的心理价位，还窈窕淑女，知书达理呢。你怎么想的呀？别扯了，那他干嘛不跟我直说呀？他怎么跟你直说？他知道你趁多少钱啊？要多了你狗急跳墙。谁狗啊？不是，我就说要多了你崩了，要少了他亏了。啊，对呀，那我崩了他不什么都拿不着了吗？他不能让你崩啊，他得让你自己说呀。你不是油盐不进不是吗？人家开始想大招了。 啊，之前就是肇事逃逸，现在升级了，变成什么爱人失业了。你想想啊，人家一个小白领，你2天就赔人1000多，人家要是经理呢，你得赔多少钱？要是总监呢 ？CFO 呢 ？CEO 呢 ？UFO 呢？还飞碟呢 ？UFO， 反正就这意思，你得赔多少钱吧？1-2万肯定是打不住的。我跟你说，海哥，这我都不是吓唬你，这都我经历过多少次了。 在我们村儿，金胖子天擦黑，赶集回家，一不小心夸叽就把老马他妈给撞倒了，60多岁老太太。这老太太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擦破点皮儿，啊，站的回来，走的回去。结果金胖子就说几句好听，就想拿几个鸡蛋就把人打发了。这下老马就不干了，一票亲戚啊就上老金他家去了。哎，这老金还一身礼，结果崩了。后来呢？ 老马上火，他妈也上火呀！没到3天就住院了，住院没到3天，他妈腿一蹬死了。这下金胖子那是赔了个精光。你说这金胖子要早早的把钱给他高高的，至于吗？再后来呢？没有后来了。海哥，这就跟下棋似的，人家把下面的布都给铺好了。今天下午不是还有叫什么张辉来着吗？人俩都沟通好了。 你不承认没关系，他就出来指证你，交通肇事，害人失业，拒不赔偿，这
这事儿可就大了。到时候一走法律程序，首先冻结你公司账户，然后你就三天两头往法院跑。人客户一给你打电话说：“凯哥，你在哪？我在法院呢。”谁还敢跟你做生意？这到最后啊，恐怕你是赔了钱，又丢了生意，这都是血淋淋的教训啊，哥。你别说了，让你这么一说，我这后脊梁直冒冷汗。你还得冒点血。那你说我现在给钱还有用吗？必须有用啊，但是得多给点。给多少啊？不就没个工作吗？你至于吗？身体是自己的，姐。姐，但是那个周大海，你还真打算告人家？哎，你可别告诉我啊！你还真认定张辉和周大海是一伙的？你看啊，人家把你撞了，一没逃跑，二没把你扔医院不管，人家那是尽职尽责，鞍前马后。52度的，喝醉怎么办啊？哎，我喝多了，宗斌，你喝多了要我照顾好吧？我跟你说，姐，这事儿你想都不用想，1000、10000是张辉那孙子搞的鬼。这样，明天我就去你们公司啊，把他拉出来，我啪啪啪啪啪狠狠的揍他一顿，给你出出气。揍他一顿，揍他，死里打。如果你说的没错，他压根就没打算让我做这个总监。我说句话你别不爱听啊，你就是太轻敌了。在职场上，会做事的人永远没有会做人的人吃得开。现在说这个有什么用啊？5年啊，我人生中最美好的5年时光，结果呢，换得如此悲惨的下场。你也不能这么极端。我觉着吧，这个事儿你应该这么想：张辉这孙子，早发现早甩掉早超生。就凭你的实力和资历，你还怕找不到一个好工作吗？怎么可能呢？切！你那个公司叫什么？智慧城市啊，城市智慧。智慧城市。智慧城市怎么着？排第几？第3是吗？咱们奔第2、奔第1去找，找他们前头去。有朝一日你风风光光往那孙子面前一站，还什么总监呢？我告诉你姐，你就跟丫一样是平起平坐的总经理。切！当然，这话啊，我不是没凭没据的安慰你，你要相信你自己的实力啊，姐。你是谁呀？你知道你自己是谁吗？啊？你是姐呀？那是一般人吗？你是拼命三姐呀？上九天揽月，下五洋捉鳖，文能提笔安天下，武能上马定乾坤，上炕就认娘，下炕就打狼，穿上拖鞋，哒哒哒哒哒哒，跑到厨房拿起菜板，哒哒。你就是厨房第一娘，你这龙门阵是摆得越来越好了，还行吧？哎呀，我这个秦姐啊，你可终于有笑容了。哎，让往事随风去，咱们得往前看。说真的，我本来想升了职加了薪，攒点首付的钱，再给你买一套房子。哎，开玩笑呢吧你啊？这房子就是你买的，你总得给我个机会是不是？放心姐，咱爸咱妈的房子，看弟弟我的。用不着，不都说好了吗？这房子就是给你结婚用的，爸妈来了跟我住。跟你住？冯乐呢？冯乐愿意吗？你不说你还要去美国吗？嘿，我去我的呀，爸妈来了只要有地方住不就行了吗？倒是你那个什么晴天雨天的。几时待会儿让我见见面啊？你姐我心里好有个数。没问题呀，那太没问题了。但是你得答应我个条件，说你别把人吓着了。嘿，你姐我有这么可怕吗？你不刚刚还说了我是那个什么姐？您的脾气我实在是不敢恭维啊，我有多少美好的曾经在你这儿啪折断了。干杯！干杯！
怎么了？庄老大说让我在这儿等他。他什么时候说的？我们打游戏的时候呀，你忘了吗？你昨天才认识他的，你跟他有那么熟吗？缘分嘛。这都谁教你的？庄老大呀。你现在刚刚出院，需要休息。妈妈先送你回家，一会儿妈妈还要上班。OK。可他说他家有全套的《喜羊羊》和《灰太狼》，我可以边看边休息，不耽误的。茉莉。庄老大。上车。嗯。茉莉。妈妈同意你上车了吗？你怎么还不让茉莉上车了？怎么着？这么大热天，想走着回去啊？上车。8到12岁的是吧？对对对对，8到12岁。那我这小了是吧？哎，对对对，太小了这个。我女儿8岁，我看看这个，那个是8到12岁。这款车不错，有避震功能，安全性能特别好，特别适合女孩子。啊，对，现在小孩骑车不就得注重安全吗？可不是嘛。行，不错不错，就来这台吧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这款啊暂时缺货。最快也得明天才能到货呢。明天才能到货呀？哎，不好意思啊。哎呦，我这急着要啊。不行，这台要没什么毛病，我就这台样车吧。哎，那可不行，这款是我们这儿卖的最好的，我还得留着它当样品呢。要不这么着，您明儿再来一趟，保证给您留一台。对，你明天不就来货了吗？你就卖我这台得了吗？我们就这一个样品呢。麻烦您明儿再来一趟吧。你明天肯定能来货吗？肯定有货。行，那你一定给我留一台啊。放心，没问题。我给我女儿的。哎，好的。行行，就这颜色。那么咱们去那边办一下手续去。啊，行，交点押金是吧？哎，麻烦您啊。哎，走。灰太狼，干啥？你这怎么了？你吃错药还是忘了吃药啊？怎么了？你说呢？弄那么多吃的在桌上，再穿成这样，犯病啊？你才犯病呢！我愿意，你管着吗？饭做好了吗？你想饿死我？谁跟你是你们呀？我告诉你，等我饭一做完，我就带茉莉回家。请看。江天蓝三个大字可是你亲笔签的，30年合同呢。我今儿就让茉莉在这儿吃饭了。为了保险起见，这份合同从明天开始，我会永久的保存在我的保险箱，你就别惦记了。喜羊羊、美羊羊、灰太狼，我们都是家。
茉莉，来吃点鸡蛋。你刚出院啊，一定要补充蛋白质的啊。还有这个鱼，我跟你讲，这个鱼啊非常的好吃，而且没有刺儿哦。青菜也要多吃点，多吃青菜才能补充维生素。嗯，谢谢杜老大。不客气。你是不是很奇怪我跟茉莉为什么这么好？我告诉你，这是天意，解释不清楚的。妈，你怎么不吃呀？妈妈不饿。你妈不敢吃，因为她在菜里下了毒。啊！你能不能别在我女儿面前胡说八道啊？快吃饭，别说话。吃个饭还不让人说话了，那多没劲呀！茉莉，别听你妈的，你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啊！你有没有点家教啊？从小有没有人教过你食不言寝不语啊？你怎么知道没人教过我？那你还说那么多？我吃饱了。我得吃饱了啊。那行，你要是吃饱的话，你就去玩，想玩什么玩什么啊。你凭什么说我没家教啊？还当着茉莉面，你太过分了，你行不行啊你？完好无损，没人碰过他。要有什么问题跟我们没关系。茉莉，你也喜欢这个？这个是什么呀？我跟你讲啊，这就是东老大传说中的高达 X 三。打住！你不用跟他解释，他也没兴趣听。吃饱饭了吗？妈妈送你回家。江天南，你怎么那么霸道？茉莉说不感兴趣了吗？茉莉说想回家了吗？小朋友想玩个玩具你也管，行不行？茉莉，来，拿着。茉莉，你这一柜子破玩意儿啊，坏了哪个我都赔不起。我让你赔了吗？茉莉想玩，她就可以玩，多事。茉莉，来，没事，拿着啊。老大，我还是回家吧，我也累了。这就叫做家教，懂吗？去拿东西去。茉莉，哎呀，茉莉，
我在那等你半天，你看你，没白等。 来，让爸爸看看这头怎么样了，啥什么事？哎，天蓝，哎，天蓝，我都跟你说了，给他点时间呀。是我给他充分的时间。那这样，营养品你帮我带上去给他呗。小孩要什么营养品啊？ 你吃是吧？这两天你也辛苦了。顺便你跟他说，自行车明天就到货了啊！你一定替我跟他说啊。洗好澡了？洗完了。穿完香香早点睡觉啊。 明天不用上课吗？为什么还要早起？明天不用早起，但今天必须早睡，睡一个好觉，身体恢复好啊！来，整整弄好。妈，我现在睡不着，能陪我睡睡话吗？嗯，就十分钟，十分钟好吗？昨天在医院没睡好。 妈妈，你刚才为什么对冬儿咋这么凶？你才刚认识人家，你就开始护着他了。茉莉妈妈告诉你啊，女孩子不可以爱慕虚荣，不能别人送你一点东西，你就被收买了。才没有呢。你还没有，一个美羊羊就把你给收买了。妈妈跟你说啊，人一辈子最重要的是心安理得，有没有钱都不重要。 知道什么是心安理得吗？不知道。就是自食其力，花的每一分钱都应该是自己通过努力劳动挣来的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我以后也要像冬儿一样当医生。行，只要你现在努力读书，将来努力工作，你就会实现你的理想的。刚才看见爸爸。 为什么不理他就走了？嗯，茉莉长大了，有些话以前妈妈没跟你说，但是现在妈妈还是要告诉你，妈妈跟爸爸因为一些事情分开了，但是就算我们分开了。 我们还是很爱很爱茉莉的，爸爸也会担心茉莉吃的好不好啊，住的好不好啊。茉莉受伤了，你看爸爸给你买那么多的营养品，对吧？嗯。妈妈，我爸真的会和那个阿姨结婚吗？这个妈妈也不知道。 但是不管他将来会跟谁结婚，他永远都是茉莉的爸爸。你不用担心会失去他。你看，爸爸今天等了你一个晚上，明天还说给你把自行车买回来呢。你是不是答应了七舅老爷？你说爸爸只要一给你买自行车，你就原谅他，说过没有？我是说过，可是你刚才又说，不能因为别人给你东西就被收买呀。 小人精，大人精，头还疼不疼啊？不疼了，不疼。小兰子，你说你白天挑一天了，晚上回来还跳，不累？不累，躺在床上也睡不着，满脑袋都是茉莉。 茉莉没事儿，都出院了，担什么心呢？哎，你说之前说好的茉莉周末回家住，你忙没时间去接孩子，现在你不忙了，有时间去接了，又把孩子弄医院去了，茉莉还那么生气，都干什么事儿啊？
说这茉莉，随他妈什么不好，非这暴脾气随他妈，收拾我一溜溜的。看看吧，哎，严肃的跟你说，茉莉不能成为你和敏秋之间的障碍。你不能因为茉莉不高兴闹闹脾气就打退堂鼓啊！难不成茉莉不同意你就一辈子不结婚了？你就想让你妈死了以后没法进老刘家的坟墓，没法跟你爸交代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这扯那么老远，你现在目前的问题还没解决呢。目前有什么问题啊？这茉莉还生着气呢。哎呦，那还叫个事儿啊？小孩谁有糖就跟谁走。茉莉不是开口了吗？自行车买，一说自行车就小汽车也买。你要是没钱啊，妈给你。儿子啊，先安定后方，再上阵杀敌，一举拿下敏秋，最后夫妻双双把家还。你说那么简单？哎，这些在你妈这儿啊，全都不是事儿。要不你推向我上？停！我谢谢你啊。哎，是不是到现在为止，你连句喜欢人家的话都没敢说呀？大兰子，啊，你怎么那么八卦呀？我八吗？太八了！我跟你说，你要不去当那小报记者，你都亏得慌。小子，说什么呢？我还不是为了你，又为了谁呀？吃饭呢？几点起来弄的？不知道，反正睡不着，我就起来了呗。今天你可有口福了，咱早餐吃超爽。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进来。你没事吧？这没发烧啊。别捣乱，一边去，吃完还得上班呢。你是不是受什么刺激了？你可别吓唬我。我异常吗？有点儿。你可别忘了，你现在已经辞职了。昨天谁跟我说的？让我奔着行业第二去，盖过张辉一个头。我总得出去找工作才行吧？吓死我了。这大早上起来就这么大阵势，我还以为你被击疯了呢。你姐姐我要是这么容易就被打败了，早就没得混了，还对得起你给我的拼命三姐这个称谓吗？赶紧洗脸刷牙。等一下，今天我在做早餐的时候很认真地做了一个决定。什么决定啊？借一下你的手机。然后呢？给天晴发个短消息。你说什么呢？请他今天晚上来咱家吃晚餐。手机在这儿嘞，噔噔噔噔。手机怎么回事啊？没怎么回事啊。给我看看。我为什么要给你看啊？你有情况，当妈妈的关心一下，不行啊？沈慧珍老师，体育老师也是老师啊，您可是受过高等教育的，侵犯个人隐私这种错误，你可不能犯啊！别给我来这个，说，是不是又有新男朋友了？没有啊。
不会是上回那胖子又来找你了吧？什么胖子啊？人家那是健壮好吗？多少人花钱练还练不出来呢。别给我绕弯子，正面回答我问题。我没绕弯子啊。你自己的女儿你还不了解吗？好马不吃回头草。你就会耍嘴皮子了。我看你最后啊，给我带一什么样人回来。您跟我爸的要求我可都牢牢记住了，绝不会错的。天晴，我可告诉你啊，你可是老大不小了。什么呀？哎，你快回来，上班要迟到了。姐，这先斩后奏这招也太狠了吧！你做事没效率，我只好亲力亲为了。我不是说了吗？适当的时候我会让你们俩见面的。可是我觉得今天就是最适当的时候。哪件好看？右边那件。谢谢。不是姐，可你这短信，你发的也太暧昧了吧？有吗？当然了。仁者见仁。如果说他要是有想法呢，正好说明他思想不够纯洁，你眼光有问题。我眼光有问题？怎么可能啊，姐啊！行，你把这两件扔了吧啊！我告诉你，这件衣服的颜色和裁剪最适合你了。你不信，你比比来，你看看多好看呢！真的？不是，你刚才说谁脑子不纯洁啊？亲姐，好歹你也是七五。哎，在我这儿。60、70、80统称为90钱，知道吗？你刚才那一句话就回到了解放前，知道吗？解放前又怎么了？自古以来娶妻的标准只有一个字儿，淑女。姐，这几个字儿？领会精神。哎呀，这件就这件吧，朴素一点儿，给你那位留点面子，省得你姐姐太惊艳了，她不好意思见我。不是，姐，你说。行了，什么都别说了。今天晚上我做好晚饭等他过来。现在不是姐 don't talk。 get out。 是受劳动法保护的。喂，我打电话就是要告诉你，今天我有事儿，你不用来了。妈妈，你今天不去上班了吗？妈妈不是跟茉莉说好了吗？今天妈妈在家陪你，好不好？那你不去做饭，冬老大会不会饿死啊？他不饿死，你妈就累死了。哦，那好吧。小丽，韩医生，你怎么还在啊？把下个病人叫进来。你不是一向都不加班，一分钟也不愿意多待的吗？所以呢？我把病人都请走了，叫回来。不要了吧。要。不要了吧。要。要，我马上去请，马上去。